欢迎来到我的频道。本期视频向朋友们介绍一款 YouTube 频道主使用最多的插件 TubeBuddy。这款插件有20多种功能，使用该插件能快速提高订阅量和观看量。TubeBuddy 是一个免费的浏览器扩展工具，可以在 Chrome 或火狐浏览器中安装。YouTube 作为全球最大的视频网站，每天都会有大量的视频上传到这个平台，因此上传的视频很可能就会被淹没。要想让上传的视频被更多用户观看到，可以借助这款 TubeBuddy 工具，通过创建匹配目标用户搜索意图的相关内容，然后进行合理的优化。在用户搜索的时候，上传的视频可以在搜索结果页面得到更多的曝光机会。YouTube 是一个非常强大的视频平台，而 TubeBuddy 则能够帮助我们更好的运营 YouTube 频道。下面我们先介绍一下如何安装 TubeBuddy 插件。首先打开 Chrome 浏览器，打开 TubeBuddy 的官网。我已经安装过 TubeBuddy 插件了，所以这边没有弹出对话框。如果是没有安装的话，界面是这个样子的。在下面有一个提示，出现这个 Install Free on Chrome 这个按钮时，点击一下，然后它就会跳转到下面这样一个界面。在页面的右上角有一个添加至 Chrome， 点击添加至 Chrome 以后，然后就会出现这个插件的图标 TubeBuddy， 就是这个插件。当把插件安装到 Chrome 浏览器的时候呢，如果我们打开我们的 YouTube 网站，这个地方就会显示，然后进行下一步操作，关联我们的 YouTube 网站。打开 YouTube 网站的时候，就会出现这样一个对话框 TubeBuddy Sign In Required Click Here， 我们点击再传支付，点击以后勾选这两个选项，使用 YouTube 登录。点击允许。好的，我们看到 YouTube 网站的右上角这个地方就显示已经成功的登录，也就是说 TubeBuddy 这一个插件已经和我们的 YouTube 网站进行了关联。好，下面我们来简单的认识一下这一款插件。如何打开这一个插件呢？点击刚才我们登录的这个地方，这个图标，点击看一下，是这样一个界面。我们先看一下它的基本的菜单。这个目录，下面这个点开，我们看一下，这个打开的呢就是创作者工作室的视频这一个选项。也就是我的视频。然后接着下面这个选项是播放列表，这个是直播，下面这一个是评论。好，我们点开评论看一下。也就是创作者工作室下面的评论，在这边呢可以进行直接回复。下面这个就是即时分析工具，即时分析这一个功能就相当于创作者工作室下面的数据分析。下面这个大项呢是扩展工具，这一项是关键字浏览，下面这一项是视频主题规划，在下面是标签的列表。下面这一项内容很实用，最佳发布时间。下面这一大项是网站工具，我的账户，我们呢就简单的了解一下。今天这一期视频，我们的主题还是如何提高订阅量。这个怎么来实现呢？首先我们打开我的一期视频，随便打开我的一期视频，打开后台。因为现在呢我没有视频上传，我们就模拟一下如何上传视频。打开这个地方，我今天主要的讲解一下这个功能，关键字浏览。好，我们打开看一下，比如说我们搜索赚钱，我们看一下，点击浏览这个地方，这边呢有一个简介，我们看一下，这边输入这个赚钱以后下面的这些信息。好，这个呢是权重，就是通过算法，我的频道和整体的所有的频道相比的话，这个分数是36分，就是呢得分不是很高，就是这个呢是所有的频道当中这个赚钱这个关键词的权重。我们再看一下赚钱 APP 这样一个关键词，包括这一个权重和整体的整个频道的评分呢都比较高。
所以呢，赚钱 APP 这一个关键词呢，要比赚钱这个关键词要好优化一些。也就是说，我们使用赚钱 APP 这个关键词的话呢，会有更多的人能看到我的频道。大体就是这一个意思。我们再看一下后面这一项目前的总的情况，也就是说，赚钱 APP 这一个关键词在 YouTube 频道上的总体的情况。这个是排第一的，这个是我的频道。目前呢，赚钱 APP 这个关键词我是排在第一位，前30个视频中有6个视频是我的。在搜索赚钱 APP 的时候，前30个视频中有6个视频是我的。第二个呢，就是说目前我的情况，如果说是我没有排名的话，它会这边显示0。好，竞争对手这一个评分也比较高。下面这一项呢是优化强度，这个评分也是在绿的这个位置也是比较好的。最上面这一个呢就是搜索量，搜索量呢不是很高，但是总的来说呢，这个评分还是可以的。通过这个TubeBuddy插件，我们能够衡量一下我们的关键词可不可以用，它的得分还可以。一般的话来说呢，如果是得分在这个红色区域的话，就不再建议使用了。然后我们看一下后面就是含有这个关键词的一些关键词，或者说是长尾关键词，我们可以选择含有赚钱的和赚钱 APP 有关的一些关键词呢，都在这边，可以根据自己的需要选择这些关键词，而不需要我们再绞尽脑汁的在想使用什么关键词。选择好了以后呢，然后就选择这边的一个 copy 把它复制一下，然后就来到我们的关键词这个地方，右键粘贴一下就可以。输入关键词以后呢，它下面还有一些建议的一些关键词供我们选择。比如说我们输入赚钱以后，它下面就会出现赚钱 APP 赚钱项目，点击它就上来了，然后再点击这一个，然后赚钱方法，这个地方输入的时候呢，它也会建议。然后我们刚才在关键字浏览那个地方可以复制下来，把它粘贴的这个地方，这里呢我就不演示粘贴的那个过程了。这个TubeBuddy关键字浏览这个功能呢，还有一个很好用的地方，比如说我们输入赚钱，它这边有赚钱最快的方法、赚钱的方法、赚钱项目。我们在选择标题的时候呢，可以参考一下这些长尾的关键词，可以作为我们的标题来使用。比如说我们可以输入赚钱 APP 赚钱最快的方法，中间用一个间隔号隔开，往后面排列一些关键词或长尾关键词。好，所以在标题中可以多添加一些关键词或者说是长尾关键词，根据自己的频道的内容，可以往后面输入几个比较醒目关键字作为我们的标题。好，这是它的另一个用法。标题和关键字都可以参考这个关键字浏览这个功能，能让我们在使用关键字的时候呢，做到有的放矢，哪一个关键词可用，哪一个关键词不可用。我使用最多的就是关键字浏览这个功能。好的，关于它的其他的一些功能呢，同学们可以具体的了解一下。这一款软件呢，它的不好的一个地方就是它是全部是英文的。如果我们对这些项目呢不是很清楚的话，可以使用一个翻译插件，比如说像这个选上以后点击一下翻译。好，这边显示最佳发布时间。正好呢，我也讲解一下这一个功能。虽然目前我没有使用这个功能，这个功能的强大之处，对于已经获利的频道主来说，他们是深有体会的。下面呢，我就简单的说一下这个功能。因为 YouTube 和谷歌 AdSense 是关联的，利用这个最佳发布时间这个功能，它会以报表的形式呈现出视频在什么时候发布，能够获得更多点击与转化。我们看一下，我截了一个图，咱们看一下这个图，它是这样呈现的：最佳发布时间，比如说下午5点钟发布是它的最佳时间。这个时间发布了以后呢，利于里面添加一些广告。我为什么没办法演示这个功能呢？因为我的频道目前还没有获利，还没有广告。频道没有广告的话呢，它是不会显示这个列表的。只有添加了广告以后，与谷歌 AdSense 关联以后呢，它会根据账户中的实际表现，找出点击和转化高的时间段，然后向频道主展示出来，让频道主能够合理的选择自己的发布时间。如果账户中没有投放广告，一般来说建议早上7点左右发布视频。这个呢也很关键，也就是说我们的频道还没有获利的时候，最佳的发布时间就是早上的7点钟左右。
今天做这个视频的主要目的就是把这个软件介绍给朋友们。关于这款插件的功能，我不做过多的讲解，有兴趣的朋友可以在以后的时候慢慢的摸索一下。关于 TubeBuddy 插件的官网，我会把它放在视频说明下面，请朋友们选择使用。最后，我简单的再重申一下今天重点讲解的关键字浏览功能。我们设置关键词要明确2个目的，第一是让用户搜得到，第二让用户想点击。借助 TubeBuddy 工具选出合适的关键词，然后合理的布局到标题、描述和 tag 等基本信息里面，这样才能达到排名、曝光、精准引流的效果。所有这些 TubeBuddy 这一款插件都能为我们解决。朋友们在使用这款插件时碰到的问题，可以在我的电报群中或视频下方留言，我们共同的来解决插件使用的问题，把我们的频道越做越好。本期视频到此结束，谢谢观看，再见。